忠犬将军 VS 冷面护卫。当冷面护卫出狱老婆时，你是何人？猜中我就告诉你。那就得罪。你可以离开了。当忠犬将军出狱老婆时，在小处休命。从今日起，我就是永宁伯的钦点小娘子。当冷面护卫跟老婆热恋时，张府那么大，我走那么久都饿了。晚上给你买猪蹄吃。你真好。说来，回忆记载闪烁的空白，远方也曾期待，换过几种色彩。霍总。展昭，照顾好莫言，否则我定不饶你。生死相依。心里只有你。那眼里呢？眼里心里都只有你。当忠犬将军跟老婆热恋时，从今以后锦儿的每一个春夏秋冬都由本将军来守护。我楚秀明这一生只爱锦儿一人。锦儿，本将军只属于你一个人。我娘子果然是美人一个。你夫君我早已成了那戏文中的痴情人，就想年年岁岁日日夜夜见我锦儿，护我锦儿，黏我锦儿。乖乖待着，等本将军今晚回来。